2016 KBS 歌谣大助祭29日晚间在首尔 KBS 新馆举行，众多大事团体纷纷走上红毯，星光云集，让现场闪光灯闪个不停。 XO 八人帅气出席，虽然成员累未出席，但还是不减气势。人气越来越高的防弹少年团，活泼的举动让人会心一笑。出道十八年的神话一举一动充满成熟魅力，以台风回归获得好成绩的 Infinity， 好久不见的 CN Blue 也没缺席。VIX 以神秘性感的装扮现身，受到海外粉丝满满喜爱的 GOT7，Shiny 带着爽朗笑容全员出席，歌手黄致列也盛装出席，平时难以见到的超强阵容令人期待。